敦煌是昔日丝绸之路上的必经之地，但这个都会繁盛过后亦曾陷入衰落，甚至被遗忘。不过当地多个千年石窟的深处，就遗下了古代登峰造极的文化结晶，一连串意想不到的故事亦在抢救之下复见天日。今次香港文化博物馆精选了近120套当地文物和林墓品，去展示敦煌文化的广阔层面，更运用互动数码演示等手法，使观众可以走进敦煌，以前所未有的角度细阅这个地方所记载的无穷故事。敦煌其实在丝绸之路上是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在古代其实它是一个融汇了不同文化、不同的经济活动，甚至很多不同的人、不同的族群都在这里交汇的地方，跟我们香港都有些相近。今次的展览都会看到一些蛛丝马迹。故事始于公元前二世纪，汉武帝将敦煌纳入西汉版图，并设敦煌郡。后来一位佛僧在公元四世纪作了一个石窟用来禅修，开佛造像的活动就日益蓬勃。这种风尚一直延续到十四世纪，经历了不同民族、商旅和政权的洗礼，所以当地的彩塑、壁画和文献充分反映了欧亚各地族群在这里长时间接触、碰撞以至交融的成就，又以莫高窟最为著名。展品当中，这尊长13米的复制涅槃卧佛最为瞩目，以安详的姿态表达涅槃摆脱生死轮回的意味。观众亦可以走进三个圆尺寸大的复制洞窟，近距离欣赏林墓壁画和彩塑的细致工艺。而另一类展述佛经内容的经变画，会特别以动画逐一拆解，石窟的内容亦超越佛学。这幅壁画其实我们看到很多不同的天文学的一些的信息会在里面，除了说我们看到在云上面每一个穿着文官打扮，其实就代表我们中国28星宿的，看到每一个球体里面都有一些的图像，就是我们今天很熟悉的12星座。我们觉得很西方、很近代的东西，为什么要在就是当时在元代的敦煌壁画上出现呢？其实我第一次看到都觉得 很诧异的。除此之外，敦煌出土的典籍和石刻很多都用上汉语以外的文字书写，同样反映这种文化共冶一炉的情况。不过明朝以后的敦煌沦为关外之地，从此荒凉没落，直至20世纪初藏经洞被发现，大量文物流散海外。于是由40年代民国时期开始，一批研究人员就日以继夜去林墓记录和拯救这些在沙漠中饱受风化的文化遗产。在60年代以前，敦煌是没有电的，那么洞窟里都是很昏暗的，他们会拿镜子放在洞窟外边，然后这个把光、把太阳的光折射到洞窟里头来，大家就是这样工作的。他们舍弃了自己的城市的生活，到那个地方，有的人是默默无闻地奉献了一生。所以我说，又讲人的精神，又有人物。最后，大家亦可以将壁画所描绘的中古社会面貌，同20世纪中的香港比较一下，可能会有有趣的发现。展期有限，香港文化博物馆敦煌说不完的故事等紧你。想了解展览详情，请浏览我们的网站和 Facebook 专页。